接着我们分电路板的焊接。电路板焊接呢，我们可以看到试题23页的地方，这个图呢跟我们电路板的元件面是完全相同的。在置放元件的时候呢，有几个元件要注意。在试题26页有我们所有元件的编号跟大小，我们可以依照 R1、R2、C1、C2、Q1、Q2 的顺序呢，将它安插于电路板上面。在置放元件的时候呢，有一个很简单的原则，那就是依照元件的大小，由最小最低的开始摆放。比如说单芯线，再来电阻器、二极体，再来电晶体跟电容器，这样一来才会产生低元件或小元件要置放的时候呢，被大的元件所阻挡住。接着把元件拿出来以后呢，我们准备一个小的盒子，把它放在里面。接着电阻拿出来，在置放电阻的时候呢，有一个规定，电阻的射码必须是由上而下，由左至右，而且元件角的折角呢必须是90度。所以我们准备了一个折角器，这个折角器上面呢，依照元件的孔距呢，做了好几种的沟槽。我们只要将折角器呢所要置放的元件两孔的距离做一次比对，就可以知道电阻器是在第5沟槽了。接着我们把电阻拿出来，并且使用斜口钳或尖刀呢，把我们的电阻一边的元件角剪掉。因为这样的话呢，我们等会在置放的时候呢，再抽取会比较方便。第一个电 7K， 我们把它拿下来，并且把放在我们的折角器的第5个沟槽，然后呢用拇指压住，然后呢另外用右手将两边压下，那就可以看到我们有一个很标准的直角，并且找到 R1 的位置，将它放下去。翻转过来以后呢，记得用我们的手指头或我们的尖嘴钳、斜口钳把它压实，以免等一会呢用斜口钳将元件角剪断以后，元件会掉下来。这个时候我们将电阻放在第5沟槽，利用左手的拇指压住电阻本体，再利用我们的右手的拇指跟食指往下压，这时候我们就可以得到两个非常漂亮的直角。二极体折角器的第4沟槽。我们把电极安装完毕以后呢，把它翻转过来，要进行元件角的剪取。那在剪取的时候呢，先确定一件事情，那就是要再把元件角呢再压实一次。在做剪取的动作呢，必须要遵守2个原则。第一个呢是要把元件角剪在铜箔面之内。第二呢，斜口钳跟 PC 板形成一个45度的斜角做剪取。那当我们剪取元件角的时候呢，我们只选择元件角的其中一只角来做剪取。原因呢是，待会我们要做焊接的时候呢，可以由没有剪断的那只角找到要焊的那个点。那加热的时候呢，是加热在我们的铜箔点上面，然后呢锡加进去以后呢，锡拿走，然后烙铁停留2到3秒钟拿走。那后面的焊接动作都依时要领来做。接着角低的元件完成之后呢，我们再释放较高的元件，先从 SVR1 开始。注意，电容器呢有所谓的正负极性，这是负的，长角为正，依照极性呢安放于我们的 PC 板上。
我们要置放电晶体的时候注意，这是我们电晶体的切面。好，这是我们 PC 板上面置放电晶体半圆形的切面，两个切面呢必须要方向一致，而且要注意不可以把电晶体压到最底，必须要留下 0.5 公分的空间，来让我们的电晶体可以进行散热。当我们把所有的元件释放完毕以后呢，依照前面的要领，把我们的元件角要压平，并使用我们的斜口钳来把我们的元件角剪断，并且不可超过我们的焊点的铜箔。那这个时候呢，我们所有的元件置放完毕以后，我们发现元件上面已经有高低不同的元件，所以呢，我们自备了4根铜柱来帮助我们可以进行比较平稳的焊接工作。焊针很不好焊，我们把它放进来。由于我们的铜柱呢很长，所以可以使 PC 板立起来，而且不会掉下来。好，接着呢，因为焊针呢它本身是金属，所以我们在焊接的时候呢很容易导热，所以呢我们必须要配合我们的尖嘴钳来进行焊接工作，才不会烫到我们的手。好，这就是我们的完成后的电路板的成品。